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水游乐园。好久没拼我的世界积木了，今天带来一盒沉船遗迹的场景。这个场景在游戏里面是在海底啊，海底中有海豚。那我们喂食海豚的话，海豚会带着我们去寻找海底的遗迹，有可能就碰到沉船遗迹啦。整个场景中最主要的部分就是一艘木质的沉船，这个沉船中有钻石、金锭、熔炉，就是缺了宝箱，还有一无头的小白。场景中的生物有守卫者和拿了钻石镐的史蒂夫，还有一把金镐和金剑，一共147颗粒，是一个小场景。拆封，一共是5包组件、2块底板，还有一张拼装说明，一共21步。好，我们先组装人仔史蒂夫、无头小白和守卫者这3个生物。这个是史蒂夫的腿，连接身体、手臂、史蒂夫的头部，人仔史蒂夫，拿上他的钻石镐。还有一把金剑，钻石镐换金剑，以及一把金镐。左手金镐，啊，这个是右手金镐，左手金剑。双武器，无头小白。连手都没有啊，只有一只脚。下来拼守卫者，守卫者的面部。这是守卫者的尾部。好，拼装完成，守卫者。接着就该拼沉船遗迹了，一块大底板。船身，长在船身上的一棵海草，熔炉，还是有宝箱的，宝箱在船尾，效果图上没有看到。宝箱里面我们放上2个金锭，
一个金锭，一颗钻石，这是连接守卫者的一个小部件。这个蓝色小颗粒像钻石，也像水泡。之前拼好的这只无头小白，拼在这儿。一颗海草。拼好了船体，拼上船顶。珊瑚。一颗金锭，这颗金锭是刚才我放在宝箱里的，按照拼装说明，这颗金锭应该拼在船上。这艘沉船的最后一个颗粒。好，沉船遗迹拼装完成。我们把钻石镐放在宝箱，还有一颗钻石。史蒂夫登船寻宝。守卫者守护着宝藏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这盒我的世界积木沉船遗迹的拼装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大家记得订阅雪域乐园，然后用手机微信扫描视频结尾处二维码加入我们，可以参与每月的玩具抽奖活动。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